好，接下来呢，咱们把这个关于要去使用这个云存储，把这个使用这个去牛云的原因跟大家说明完成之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关于这个地方，关于这个地方，咱们应该怎么去使用的东西呢？那关于这个云去牛云存储的话，还是得需要大家去进行注册账号，只不过是说这个账号的话，就是去牛3w.去牛.com。需要在这个网站上面呢去注册一个账号，然后呢这个账号当中它也给你去提供测试的一个环境，测试环境里面呢是有相对应空间以及相对应的免费流量都可以进行测试使用的，所以呢我们在这里面就要进行注册，一旦注册完成之后的话，我们进入到哪儿呢，点击一下这个管理平台，进入到这个管理平台当中，在这个管理平台当中的话，然后呢咱们来看一眼相对应的，网速实在是不可以，网没断，你看这有下行的速度。这是当你注册完成之后呢，点击上面这个管理平台管理控制台的时候呢，能够进入到这个页面，在这个里面当中的话，我们要想让它来帮助我们存储数据的话，去选择哪个地方呢，选择一个对象存储，我们点这个地方，点击这个地方的时候呢，咱们首先得在这个地方呢去建立一下存储空间，就相当于你对应的一个账号来说，你可能有好多个对应的产品需要进行存储，所以呢每个存储你都会每个产品都可以建立一个独立的存储空间，那怎么去做呢，就在这个地方首先新建存储空间，然后呢在存储空间上面我们可以去起一个名字，比如说咱们可以起一下 iPython， 你要注意这里面是字母数字跟中横线，比如说 iHome 里面就是说咱们04，然后呢先去写这个东西，然后呢底下去写下对应的存储区域，这个存储区域的话，那我们建议大家您去选择华东区，之前的这个华南区有人在测试的时候呢发现他给我们去提供的 ST 跟他这个区域好像是有一点点问题的，所以呢去这个华东区是经过我们测试的，所以尽量先去选择这个华东区，华南区还打折呢是吗，然后在这个地方选择华东区，底下呢是选择这样的公开空间就可以了，然后呢去点击创建，点击一个创建，然后呢我已经同名啊，那估计是已经同名创建好了吧，在里面刚才创建好了，然后呢现在看一下，我们把这个东西创建完了之后呢，你点击一下这个空间，点击一下空间之后呢，这里面呢就可以去往里面传数据了，传数据的话待会儿呢我们就是通过这样程序的方式对接这个接口，那么先不管这个怎么传，先来看一下，一旦我们往这个地方能够传完之后，接下来你的数据从哪，你的文件在哪去管理呢，在这里面有一个内容管理的，我们可以把它点开，点开之后的话在这里面呢是由你去上传的文件的，那之前我们在这里面有一个独立空间就是 iHome， 所以把它点过来，点过来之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空间里面呢是有相对应的文件的，然后你看一下这些个文件的这个名字呢都是这个七牛帮助我们去起的这样的名字，而且这个名字呢它就是用的那样哈希计算的一个结果值当做的文件名，紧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文件如果想从七牛往外去拿，想要去获取的时候怎么办呢，看一下上面它是不是给我们去提供了一个域名啊，所以也就是说只要通过这个域名跟文件名字一拼接，拼接成一个路径之后就是能够去访问的一个路径了，所以那也就是说通过这个名字呢跟它访问一起，我们在程序当中的时候拿这个名字跟它拼，那在这里面的话可以直接在后面有一个叫做复制外链的，这个复制外链我们把它点击一下回过出来，在这里面一看 一复制，看一下是不是就那个域名再加文件名啊，然后你一敲使用盖的方式一访问，这里面再拿出来的这样的资源呢就是之前所去上传的保存好的资源了，就是通过这样方式来进行保存的，所以我们要大家做的工作呢就是先把账号注册，然后呢去创建空间，创建完空间之后接下来就能够去使用了，那我们看一下究竟怎么去进行使用呢，我们在这里面有一个文档中心，把它点击一下，在文档中心这里面呢会有相对应的相关文档，那哪个文档呢，就是关于对象存储的了，我们把它点开一下，在对象存储当中呢这里面有列举出来相对应的一个说明文档，
那我们跟大家说，实际上我们现在所对应的咱们的后端的这个程序跟谁呢？跟犀牛之间仍然是像我们之前所讲到的，跟它之间也是使用的这样的 HTTP 的通信的方式来进行对接的。然后呢，这个犀牛也帮助我们封装好工具了，所以呢，咱们可以直接调用它的工具就可以了。这里面有官方的 SDK， 我们把它点开一下。然后你现在看一下，在官方的 SDK 这里面是不是提供了这么多语言的？当中有一个服务端的 Python 东西，所以我们直接去使用它就可以了。我们把这个文档点开，点开之后，这里面说了关于 Python 的 SDK 怎么去用呢？你可以下载源码，也可以直接 PIP 安装，它已经把它放到了 PIP 的管理中心了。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 PIP install 犀牛的方式，就把它的源码这种安装过来了。那我们给大家的环境里面呢，关于这个犀牛是已经安装好的，所以呢，可以直接去进行使用。是已经安装好了，直接可以去使用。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那我们怎么去用它呢？底下它也给我们去提供了一个对应的一个 demo 案例。如果你想上传的话，这里面有相对应的上传代码，它把这个样例已经给我们了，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参考着这个样例来进行调用。那它这个样例当中怎么做呢？需要我们先设置这个 access key 跟 secret key。 那这两个 key 在哪呢？这两个 key 在咱们一旦这个管理平台当中，你看这里面右上角这里面有个人命板，然后呢，这里面有一个密钥管理，在密钥管理当中呢，我们让它去看一下，这里面有对应的 AK 跟 SK， 也就是 Access K 跟 Secret K， 我们把这两个值拿过来复制到代码当中，放到这儿，然后呢，接下来调用它的函数去构建推向，然后呢，这个地方 Bucket Name 代表我们要上传的空间名字，上传的空间名字指的是谁呢？就是刚才我们说过的，我们在这个控制平台当中一开始让大家新建的那个新建的那个空间，就是我们在这里面新建空间的时候起的什么名字，在程序代码当中这个地方就是对应的那个名字了。然后呢，这里面有一个上传到犀牛之后你让它给你保存的名字，这个名字的话我们可以指明也可以不指明，如果我们指明的话，犀牛会采用我们的名字在这个地方去保存对应的文件，在里面是使用我的名字。然后呢，如果我们不去指明的话，它会帮助我们生成，而且呢会用那个文件的计算的结果值当做文件名，所以通过这样方式呢能够帮助我们去解决重名的问题。然后呢，接下来再去调用这个对象后面有个 upload 的这样 token 的方式，直接去获取对应的上传 token， 里面有 bucket name， 刚才是对应的这个几个参数调用，调完之后的话，这里面还有上传的那个文件在你本地在哪个地方，然后再用 put file 方式一上传就可以了。这是他给我们使用的一个案例。所以接下来的话，我们安装好这样的 PIP install 犀牛之后呢，就可以直接去使用这段代码来进行上传了。咱们把它拿过来放到咱们的程序空间里面。我们把它放到哪呢？咱们还是说相当于我们这个地方呢不是一个源代码，咱们要最终要把这代码要改一下，所以咱们给它放到这个 utility 里面，我们对它进行一下封装，比如说就叫做image storage， 图片存储。我们把它放过来，放过来之后呢，咱们稍稍的去处理一下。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相对应的这一段代码当中，然后呢，按照我们现在所说，我们先把它补充完整。哪个快捷键？斜杠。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相对应的这个东西。好，我们现在要去调整一下它，咱们把对应的 access key 跟这个 AK 拿过来，密钥管理 AK 拿过来放到这个地方，然后呢还有一个 secret key 显示一下，然后呢把它复制一下，复制一下拿过来。拿过来之后，然后呢接下来要构建建设对象，这里面要上传空间的名字。那这个空间名字的话，比如说我还是选用我之前的名字，这个 iPhone， 然后呢底下是上传的文件名字，刚才跟大家说了这个地方呢可以不用去写明，所以呢我不记址了。
不去指的话，然后呢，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底下要去生成一个上传的 token， 刚才 bucket name 已经设置完了，这个 k 是刚才所能够看到的这个文件的名字，我们现在不需要，所以呢没有这个变量，没有变量，我们不去指名的话，在这个地方呢就可以给它传一个 none， 不去给你指名的名字，然后呢接下来就拿到 token， 拿到 token 之后呢，我们就往下走，往下走的话，然后呢你看一下。它对应的这个 put file 方法呢，相对应的就是把文件保存到七牛当中。但是我们说了，在咱们的程序当中进行使用的时候，我们的程序里面，比如说就去设置一个叫做 set use after 这样的视图，在视图当中的这个图片是哪来的？这个图片是不是应该是说，在咱们这个前端当中，当你点击上传的时候，是前端从这个页面里面把文件，然后呢上传到咱们的七牛，不是上传到我们所对应的这个视图里面吧？然后呢，我们再拿到这个文件之后，再调用刚才的七牛，然后是把这个文件是不是传给七牛啊？是这样去上传的。上传的时候呢，那我们就说了，在咱们的视图当中，这个里面拿到的这个文件，我们之前是不是讲过呀？拿过来的时候，通过 request 的对象 ，request 对象，哎，然后呢，这个 files 拿出来，再去点 get， 拿出来的时候，拿出来的是一个文件的一个对象吧，对吧？这是这个文件对象，然后这个文件对象的话，当前还并没有保存到我的程序内，保存到我程序的空间当中来的，所以也就是说，按照它这样去指明的话，它必须得指明你当前路径里面有一个具体的文件，对吧？所以那很可能还得意味着说，我们得在这个地方把文件写到本地，但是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它给我们提供的样例当中，能除了 put file 指明一个文件的名字，它给你上传之外，还有其他的方法呢？有什么方法呢？咱们可以来去看一眼。那从哪找呢？我们已经安装过了，安装过之后的话，咱们就直接点击下七牛，把它点开。点开之后的话，然后咱们在哪看呢？在七，你看一下，原本的话，它对应的是从七牛当中引入的 put file， 这是代表上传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函数呢？你就会发现，除了 put file 这个方法之外，它的上传器之外，是不是还有一个 put data 啊？那 put data， 你看名字是不是也能猜出来呀？所以 put data 就代表是说，不用给它一个文件名，直接把文件的二进制数据给它，它就能够把文件直接上传过去。所以也就是说，我们直接调用 put data 是不是可以啊？所以咱们就调用 put data， 然后呢，相当于我在视图函数当中拿到文件对象，然后文件对象当中，我们之前讲过吧，你通过 f 点 read 是不是就把那个文件的二进制数据都读出来了？读出来之后，我就把二进制数据再交给这个 put data， 让它帮助我上传，所以呢，我就不需要再保存到本地了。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呢要换一下，换成 put data， 那 put data 呢也是刚才从这个七牛当中保存过来的，读过来的 put data。好，这是关键点。那 put data 的话，我们看一下它怎么进行调用呢？它在进行调用的话，点进来，那还是先要去上传一个 token， 然后呢，第二地方代表是上传的文件名，第三个代表是上传的文件的那二进制的数据了，后面都是一些个默认参数，我们不用去管了。所以就相当于我们回过来，还是第一个 token 上面已经通过这样方式拿到 token 了，还有一个 k 是文件的名字，那上传上去我不起名字，我就把它叫做 none。那这个地方是不是代表那个文件二进制数据了？所以把这个地方去掉，那个地方呢应该是一个文件的二进制数据。那比如说我把它叫做 file data， 放到这儿，那通过这样方式呢就会上传。所以那接下来通过这样方式上传过去之后呢，它会给我们返回值。那好了，整体流程有了之后，我们就把它给你封一下，咱们给你放到一个函数里面进行对待。比如说咱们就叫做 storage， 储存。storage， 我们把它放到这儿。storage 的话，这是上传图片、上传文件到七牛。那我们看一下，在这里面是不是要用到那个文件二进制数据啊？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当做参数传过来 ，file data。那就相当于 file data 是谁呢？要上传的文件数据。好，这是关键的。那我把它封了这样地步之后呢，咱们先来进行一下对应的一个调用。你看这个 assert 我们之前是不是跟大家讲过了？它这是只是说让我们进行一下验证，我上传的时候给它起了一个名字 k， 然后呢它拿出来的结果值的是不是 k， 是这样的意思。
我们因为上传的时候你没给它起名字，所以呢这里面咱们就不看了。咱们只看哪个东西呢？我们去打印一下 print 之后，它会给我们反出来两个值，一个 id， 一个 info。那这个两个值都是什么东西呢？咱们来打一下 id， 然后呢，在这里面咱去打一下相对应的星号，我们加上十个这样星号来画一下斜线。那上面的 info， 下面是 id。然后呢，咱们先来去调用这个文件测试一下。那我们就要去调的话，是不是首先得去通过这样函数调用了？那在之前我是不是得有一个文件呀，对吧？好了，那这个文件的话，咱们先暂时能拿哪个东西呢？比如说咱们在这里面去截个图，就截这样一个图，一点一，在我的桌面当中有一个对应的一点 png， 所以呢咱们把它读过来。所以相当于我在这里面先用 with open， 我现在是独立测试啊，等我进入到视图函数的时候，是不是就没有这个 with open 了？直接去传可以了。with open 对应的是哪个文件呢？咱们把它先给我保，把它先把这个文件呢保存到我的程序里面来，保存到咱们的 iHome 里面的。然后呢，刚才咱们放到 utilities 里面了，在这个 utils 空间当中，我们先放到这儿，存一个文件。然后回过来看一下。在这个 utils， 也就是说一个 image storage 能够看到的地方有一个 1.png， 所以呢就从当前的路径里面有一个 1.png， 我给你进行一下打开，然后呢对应的应该是读取吧 ，rb 的方式，然后呢 sf 打开，打开之后的话有一个相当于的 file data， 我是不是通过这样的一个 f 点 read 就读出来了？读出来之后的话，然后呢我直接把这个 file data 传给你这个函数。然后呢，这个函数就相当于调用这函数帮助我进行上传。所以停下来，咱们让程序直接去运行一下这个地方，运行一下当前这个文件。运行下当前这个文件的时候呢，我们现在是让你们看一下，已经上传过去了。所以这时候呢，我用这样星号给我进行分隔，上面代表是返回的这个 info 信息，然后呢，底下一个地方代表是 RET 的返回值。然后我们看一下上面这个 info 返回当中是不是实际上什么东西呢？它返回的是这么一个对象了，在对象当中包含了 status 200状态码，然后呢通过这样的状态码呢就能够去判断一下上传的到底是不是成功的还是失败的。如果代表是200，那就代表是上传成功的。接下来再看底下，那这个 RET 当中，这个 RET 里面有什么值呢？这实际上你看一下弹出来是不是个字典呀？这个字典当中包含了两个值，一个是它计算的哈希结果值，一个是 K， 也就是文件名字。因为我们在上传的时候呢没有给它指明文字，所以呢它直接就把哈希的这个计算的结果值当做了文件的名字了。所以也就意味着说，那我接下来直接把这个东西好复制过来，然后呢直接找谁呢？找我们刚才对应的这个 iHome 空间的这个域名是不可以啊？这个域名的话咱们在哪呢？咱们把它看一下，域名当中这个也是可以进行复制的，这是那个访问的域名。然后呢我在这里面先放到这儿，先放到这儿之后的话，我再把刚才的这个文件的名字也复制一下，回过来跟它拼一下，这是文件名字。然后呢直接敲下回车，敲下回车之后，现在来看一下，这就是我刚才上传到七牛的东西了。所以也就是说我通过这样方式呢上传到七牛，上传完七牛之后，我们再来分析一下，那你再去保存的时候，我们说了要去保存图片，就比如说保存图像，那你说在这图片当中保存的这个字段应该保存什么东西了？现在要么咱们东西是不是应该保存的是可以是整个的这样一个链接地址吧，对吧？这就是最终通过它了。所以这是关于这样一个操作。